冬天呢，小朋友喜欢蹬被子，连续的咳嗽。当时我有个亲戚，他的小朋友才3岁，咳嗽啊，开始是找西医。我们家乡有个小儿大王，那个小朋友吃他的药很好，结果到最后由于咳嗽太厉害，西医所们说的，如果今天晚上小朋友再不好，明天就到医院打点滴。他的亲人呢不想打点，就问我。我那时候云游天下的时候，就买到孙思邈那个海上方，多少钱一本？5分钱。其中有一个治小孩咳嗽的秘方，今天献给大家。孙思邈的海上方，第一个就明矾。明矾，那有的说明矾有什么效果？明矾不是炸油条里边用的吗？我告诉你，孙思邈有个海上方，里边一共有30多个方，其中好几个方是用明矾。所以他说明矾起什么作用？明矾杀菌消毒，而且是留清去浊。你比如说我们在深山里边修行的，有时候没水，有那个接下雨水，雨水有点浑浊，你就拿这个明矾，就这个明矾块跟那个水里边啊，你一转几圈以后，你又马上那个水啊，哇，变清了，留清去浊。那有的朋友说可以把水留清去浊，对我们身体有什么好处？我也说你就笑。因为现代科学证明，我们体内啊，每一个人身体70%以上的是水啊。讲个形象的比喻，我们身体就像个大水缸，所以你这个明矾呢，一吃下去，留清气浊，把你浮躁之气，把你的无明烦恼，把你的体内的细菌，把你身上的浊气，它就慢慢的下沉，从你的涌泉穴，从你的肛门就可以排走。所以孙思邈他的海上方里边好几个地方用明矾。所以今天刷到这个视频的朋友，你实践一下，很快就见效果，你就会感谢我。同时我也希望你能把这个好的方法分享给更多的人。如果你对道家的养生文化感兴趣，想跟着我一起学习，可以点击我左下角头像，看我主页橱窗里的4天课程，跟着我一起学习。